看这一家烧腊店，哎，他已经排上队了，中午头了啊！然后从来没见到他家有这种魔力，就说人均几十就可以吃烧腊那种，而且这个牌子特别火，在深圳那边过来的。我刚问问，老板说得1点半以后吧，现在是12点半，等1小时。我们先走，那个下午再来吃。不过他家装修确实很棒啊，你就看这些人脸上那种表情，就知道这个好不好吃。可看他们家全都是这种名档哎，这个烧腊都在上面摆着，我的天，就得在上面滴着油那种感觉。进来之后先别流口水啊。他们家性价比真挺高的，我们2个人点了这5个，才花了80多。关键它是叉烧啊，姐妹，在他们家主要就做这种潮汕美食的，就在他们家能吃到各种的潮汕美食，主要是他们家的师傅特别厉害。当然要吃他们家这个叉烧了啊，然后这个叉烧你快看看这颜色啊，就很正啊，然后它是糖芋叉烧哎。就是要那种甜甜嫩嫩那种感觉，这皮还有点那种小粘牙的感觉，真的很好吃，一点都不腻。这是他们的农家土鸡蛋肠粉，然后全部都是用的现磨的那个米浆现蒸的，也上来都是热气腾腾那种。吃潮汕怎么能不吃肠粉啊？是不是就好这口？这个避风塘对比鸡才10几块，那个鸡块给你炸了一下，然后就做了那种避风塘的做法。鸡的那个肩胛骨那块应该是一口下去，那个鸡肉都在冒汁儿的那种，然后带着那种微微的那种蒜香，特别好吃。见过这个料这么足的皮蛋瘦肉粥哎，就是刚一上来的时候那个皮蛋味儿都很浓郁了，那个皮蛋那个黄都是那种流心的那种黄。咸香咸香的，我觉得女孩子一定抗拒不了这道甜品。芝士芋泥，就底下铺了一层满满那个芋泥，上面是满满的芝士，都带着辣丝儿那种，拉那么长。他们家每一道菜全部都是现做的啊，没有预制菜啊，包括这个烧腊都是每天现烧的。如果大家在济南想吃一口正宗的这个烧腊的话，一定要来他们家啊！这个鱼百年这个品牌真的非常牛，大家去搜一下就知道了啊，在深圳那边特火了，要不然不可能就是刚一开始就排队。哦，对了，忘了给大家看几点了，现在已经1点半多了。我们才刚刚吃的这几口啊！大家如果想吃的话，一定要提前来啊，要不然是真排队。